今天吃卤猪有点不？弄大坨肉挺吃的哦。也不大，我往哪能喝点小吃？有个啥叫火红的蒸白鸡？我有那个烧火嘛。我给你烧火，也尝了尝鲜。我又来嘛。老王，你来摘，你回家的。我整几皮了，你出来动一个。对吗？那些你不够快的些。那我不说你哭吗？你快点。我说小小的还不好，你是钓碗就端起过来啦。啊，跟人泼牛肉碗嘛。要的要的要的。我又端端牛肉，要的不？要的。端起走路我就。
这是脚变疼了，哎呦！那个手指那里。爸爸，你吃饭。